耶稣的模范，耶稣行用即种新的技术，坐到袂得算。耶稣连心内话就甲因讲啊，第3年伊原来搁咧问即句话，互我坐你的正边，互我坐你的倒边。各位搁咧用心计较想讲要安怎逼耶稣，互伊做王。伊若无做王，我要他做官啊！3年白地啊！我3年了偌侪时间的，了偌侪薪水的，对无？耶稣做遮侪代志，若无做王，我是要安怎？伊讲伊要上天，还是要去倒？我敢会当去？大家头壳内拢咧想遮代志，无人咧想耶稣讲的传福音、拯救世间人的话，想的拢是安怎？嘿，我要安怎？我要安怎？我要安怎？对耶稣3年，伊原咧问遮问题，伊原咧问遮问题，会到啥物时阵？会到圣神临到伫因。耶稣死了，伫50岁，圣神临到因时阵，因才完全了解耶稣所讲的话。原来耶稣咧讲的，毋是一直叫你看我要安怎，我有得到无？耶稣咧讲的是，爱看上帝，爱看耶稣，毋是看你家己。咱咧看的是上帝，是耶稣，毋是看你家己。因为你看你家己，你就行无路，你搁看你家己。你家己就讲你要找求迄个会当行伫天堂的道路啊，你哪会搁咧看你家己？所以当信息充满时阵，真侪学生伫遐改变，伫遐感动是安怎？因发现原来过去我拢一直咧看我家己，看我家己。我讲我信主我第3年啊，我嘛是咧讲我家己，嘛是咧看我家己，嘛是咧比我有得着。当看别人比我较好，我就怨叹；当看别人比我较侪钱，我就怨叹；当我看别人嘻嘻花花、真有笑容，我嘛怨叹。总是伫怨叹的背后，你敢有去想？你敢有付出啥物？你敢有真正掠着主来成做你的祝福？别人会敢笑容，别人有得着，检测伊是对上帝领受的祝福。伊领受是安怎？伊掠着主啊，伊有得着。总是你掠着啥物？掠着家己啊！用手指开拢是我，啊无耶稣啊！耶稣是讲掠着伊才有活命的，因为伊是真理道路甲活命，掠着伊才有祝福啊！啊，你若掠着你家己，哪有可能有祝福？所以为什物咱咧祈祷的时阵，咱咧献祭的时阵，真侪时阵拢叫咱一直爱甲手剃开，啊，嘛要掠着你家己啊！剃开才有上帝恩典，剃开才会当甲上帝求祷，剃开啊，才是上帝甲你掌管。你若一直掠着，就是你家己嘛，你要靠你家己，我要掠着我家己，我要安怎？当你剃开的时阵，就讲，就是咧甲主讲，主我人生你予我，主我人生你安排，主我一切你甲我讲，你带我行。所以咱基督徒的人生是一个体会，是一个看无你家己的人生，毋是看下你家己得到偌济，毋是看下你家己得到偌济。咱看主耶稣的一生，伊怎样祈祷，怎样为着伊的学生洗脚，到伫最后晚餐，学生也搁咧问遮个话时，是耶稣真相信。最后迄顿，耶稣讲：“你中间有人要出卖我。”学生一个一个问：“耶稣是我吗？是我吗？是我吗？”我讲对啦，大家拢是，大家拢出卖耶稣的，敢若犹太地支去尔，其他嘛拢出卖耶稣。为什物？你对老师3年啊，咱着爱用即句话来问，你着表示你心虚嘛？只是。伊做较大，伊摕30箍甲你卖了尔。你做较细安怎？因为你嘛毋知主耶稣伫你身躯顶的作为，要爱你做啥物？当你搁问耶稣讲是我吗？你嘛是做贼心虚啊。因为安怎？你想要伫遮个12个学生中间撇清是我啦，耶稣讲毋是我。人亲是爱需要自清的，毋是王嘴讲就无代志。咱若王嘴讲，就表示咱嘛心虚啊。咱的心嘛心虚，因为连耶稣问的话讲的代志，都无一件明白知影。所以耶稣伫遐提醒学生，爱用伊的血，用伊的身躯来换洗家己的心。最后咱发现，一个基督徒要信主真简单，但是要得主真困难。因为当你下令设立即个
问徛时阵，你一入来才发现，啊，原来地主是主讲啥，我做啥，主行到倒，我行到倒，安尼介困难，因为拢参我家己的意思，无相像。耶稣讲叫我铁柜，我就足想要掠，逐个嘛要掠，倒一要铁柜，铁柜就是互人第二嘛，掠就是毋则我的。哦，你的自我会甲耶稣的性命伫遐相对应，你无愿，无愿意放落你家己，所以耶稣才会讲财主要入天国是困难，毋是伊钱多，是安那，伊的念头已经将伊绑掉，伊无法度放落伊家己。伊若无法度放落伊家己，就圣神无法度感动伊，因为圣神讲话伊就无咧听，圣神讲话伊就无咧听。耶稣佫提醒伊个学生，讲第一是简单的，总是要甲伊同工是困难。即甲伊同工什么意思？主耶稣讲做啥，咱就做啥；伊讲做甲遮好，咱就收；伊讲要行，咱就行；伊讲要做偌好，咱就做偌好。伊讲若安尼做就用啊，安尼就会用。但是安尼才咱有啥物困难？有啊，因为我着想要做安尼啊。耶稣讲好啊，无啦，我可想要做，我做爱做，我甲做安怎？啊，有当时耶稣甲你讲，即件代志要做到perfect完美，凊彩就好啦。咱即嘛无时间啊，搁做到安尼，凊彩就好。所以你能发现做到底是啥物做？咱讲要掠耶稣的意念做意念掠，伊的心做心。总明嘛是照耶稣讲的，耶稣讲即件代志要做50分，你就是爱拼到50分。若爱做10分，你就做到10分就好啊。所以你发现，伫即个顺服的领域是真困难，真困难。所以要甲耶稣同工，爱照耶稣所讲的、所决定的，毋是照咱家己。总是咱若愿意参耶稣同工，你会当发现，同心游玩是真困难。因为耶稣的心只有一件代志，就算为着福音甲死，伊嘛无后悔，要做甲死。咱讲做甲时间到，就要倒来；做甲忝就要休困。人耶稣讲爱做甲死，毋是真正要互咱忝死，是安那迄个心志。有一个故事吼，两只动物，一个猎人，伊要去掠野兔，伊带伊的狗出去。狗出去，因为伊着闻着土仔味啊，主人讲去甲掠。哦，迄只狗走足向，因为你的狗走偌向，伊走足向的哦，走，结果迄只土仔一看到迄只你的狗，惊到安那，咱捌看过土仔咱鸟啊走安尼飞，即只土仔走甲咱飞，走到好无简单哦，走甲伊的手，竟然无掠着，走甲伊的手闭起来，哦，大气安尼喘袂去。伊的同伴讲：你小狗咬来，我有目睭吼，生目睭，啊，捌看见土仔走啊遮紧就甲你赢啦。你若遮贤走，伊只土仔甲讲：当然爱甲我走，无命嘛爱走。为虾米？我若无走，我无命咧。啊，伊若无走咧，当用命，伊也袂死，是我会死呢。所以你能发现，迄个决志，迄个决心。要紧，你若为着活命来做，你绝对逐项代志做甲足成功的啊！啊，你若为着代志来做，啊有做伫好啊！哦，咱只狗就有做啊，做了我尽力了，我跑得很快，对不对？哦，等于主人念两句啊，才下班安尼尔，伊也无代志，但是对即只土仔来讲，伊会无命。所以咱的信用其实是要做即只土仔，因为咱是安那，咱就是惊无命，毋则来信耶稣，惊落地狱，毋则来信耶稣。惊袂幸福，毋则来，对无？惊袂快乐，毋则来，啊无咱来会幸福、会快乐、会上天堂，咱敢着坐伫遮，免来，拢会当出去传福音嘛。赢啊，世界拢安尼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咱就是因为需要，咱才坐伫遮，因为知影咱家己无够力，也无完全，所以咱来到遮，恳求圣神来帮助咱，互咱知影我还佫有做无够好，我要认真拼命来改变。来成长，直到我完全。所以你才发现，当主要所讲，伊迄个谦卑、当心是困难的，因为有即款的念头，死的念头。当你若有死的念头，搁进一步，你会当发现，
真正虽讲你有4个念头，但是要谦卑，伊嘛有伊个条件。啊，因为你死到底是为着你家己死，还是为着耶稣来死？若为着你家己死，着你无命呢？为着耶稣来死的，你会亲像一条荆棘路途，会继续坐坐。哦，死嘛稳的吼，为着你家己死，甲为着耶稣来死，无共款。为着你家己死，着你的一生结束。无啥物，咱讲通花口，伊嘛无做啥物好工课。但是你若为耶稣，虽讲你真正死啊，但是你一生所做，你会子子孙孙拢会晓得。我即个阿爸，我即个阿公，我即个阿祖，在世的时做偌好，互阮通受地印，受上帝祝福，搭互阮安宁，家族兴旺，逐个子孙有财一个，受上帝祝福，无欠过。就算有苦难、有挑战、有拄着困难，家族一家族亲，逐个互相斗相共，无人提示，无人看衰，无人泼冷水。即款的心，咱无较赢过家己死。这就是咱追求的，互神成做咱全家全家族的祝福，点是。跟耶稣讲，谦卑是简单的，总是安那，顺服是困难。因为完全拢无咱家己的念头，只有耶稣的念头，只有耶稣的心，只有耶稣讲咱安怎做安怎行。顺服是困难。耶稣嘛知顺服困难，所以每一摆伊拄着挑战的时，人一直要叫伊做王，甚至安那伊知影头前会用鞭拍，耶稣逐摆拢去美咧祈祷，伫遐美咧流屎，伫遐美咧祈祷甲汗亲像火水共款一直滴哦，你就知影耶稣其实伊会惊，伊惊伊家己毋敢去面对现实，伊惊伊家己无法度完成上帝教导，伊嘛会惊疼。无爱即个苦难，所以伊才求上帝来苦杯摕去。伊嘛惊伊家己若无爱顺服，即个世间袂行，即个计划就失败。耶稣惊，所以伊祈祷。耶稣惊，所以伊祈祷。伊用祈祷，佫一摆佫转到伫上帝面前，甲上帝结连做伙。伊佫一摆体会着上帝创造世间的疼，失去囝儿的疼。伊看见伊家己创造的囝儿，互魔鬼伫遐苦斗，互魔鬼伫遐掠条，互魔鬼伫遐凌辱伊，甚至因爱为着家己的罪死伫个罪的内面。上帝心疼，当耶稣看见上帝心疼的时阵，伊就知影即条路伊的确着行。顺服，若无记咧上帝，咱无法度做会到。顺服，咱无记咧主，咱无法度体会着上帝的心。所以咱才讲爱时时祈祷。当你祈祷的时，就是佫一摆，互你家己甲上帝、甲主耶稣结连做伙，信心的感动你，甲你讲，你的心是要领受啥物款的祝福，爱得着，毋通将失去当作失去，失去的你爱摕倒转来，失去你爱摕倒转，无话上帝互你。所以咱是带着信心来信，带着盼望来信，带着祝福来信。当咱若愿意到伫顺服的时，你会当发现主耶稣所讲的一句话，对咱来讲，又佫是另外一个挑战。耶稣讲：“我咧做，是照上帝所做；我讲，是上帝所讲。”耶稣做甲讲拢毋是伊家己要做，上帝怎样做，伊缀咧做；上帝讲啥物，讲啥物，其他伊有讲第二句话。这对咱人来讲是一个足大的挑战。因为咱足爱加油天主的，若听到故事无够完美吼，咱嘛爱记两句，不然怎么写出我的优美？咱我讲加加油天主者，但是耶稣讲，你讲你做，拢是照主的模式，主讲啥你讲啥对，主做啥你做啥对，毋通加你家己的意思，因为你加咧就已经安那互人看无主，看无上帝，你加落去，敢若互人看见你家己，等到迄个代志时，敢若产生问题。人就是因为敢若看见你讲，所以人啊找你算账。但是你讲若是照主讲的，人会找你算账，人会倒转到伫主的面前，
谦卑跪落地啊祈祷，主啊，安尼甲我斗相共，你敢是帮助一个灵魂得救？但是你若加油添足了，伊来找你，伊无坐主要所，是甲恁两个煞伫遐分别对抗。你嘛找无上帝，伊嘛找无上帝。你无主要所，伊嘛无主要所，恁两个拄好青梅带青梅，煞沉落去。所以咱发现，其实咱讲的一句话，是照着主讲的，照着圣经讲的，真重要，真重要。但咱若有人的意思，有上帝时，一切上帝伊的掌管，上帝伊会带领，互咱来得到伊的祝福。当咱若愿意照上帝来讲，照主要所来做时阵，佫有另外一个条件，就是安怎？迄个当行挑战，当行若简单，你会当发现一切就真自然。咱若愿意伫主的面前，甲伊同行，甲伊同工，甲伊同心，用谦卑顺服，甲主耶稣来行这条上天的道路。你会当发现，信主其实是一个真简单的代志，要成就上帝旨意是一个真自然的代志。好亲像你着真熟啊，你毋免看食谱，你着会晓做；你毋免去看迄个使用手册，你着知影安做；你毋免去听人安怎讲，你着知影安做。安怎？我着真熟，我真知影安怎做。要熟要知，着对咱每一日的灵修生活来建立。只有咱哪读上帝话，哪祈祷，咱才有度哪留咧。伫咱日常生活，才有度哪会哪谦卑，真正会顺服来甲主同行这条路。上帝伊也应允咱，咱若用谦顺做衫穿来衫服衫，上帝伊就要帮助咱抵挡咱的骄傲，来使阮充满一个谦卑的。咱若谦卑。